twists and turns. Gave up on your sanity to hide behind the devil. Cause you think you'll live forever. Say you're never getting old. Out there thinking that you're in the world alone. No one ever told you that you have to live for something, or in the end you will be nothing. It's too cold, standing in the middle of the downpour, looking in the mirror cause it's only you that you have to lose. Headed backward on a one-way, trying to stop from running but you can't wait. Bury all the evidence you're lonely love when you crash and burn. When you crash and burn. Hello， 大家好，我是庄爸。要买乐福之前呢，先来看看我的频道，再来决定你要不要买，到哪里买，跟买多少钱啊。那今天我们要介绍这支发射机，是我其实已经买来很久了，可是我一直都没有拿出来拍，为什么呢？因为我在等他兄弟出现啊。这一把呢，实在没有什么好讲的哈，我怕我大概讲3分钟它就讲完了。好，那我还是来多废话一些哈。为什么这一支一定得介绍哈？因为 Alpha Strike 里面呢，它先出黄色的，后来出蓝色。那蓝色系列出到目前啊，各位看到我墙上有1、2、3、4、5，连这把是6把，还有一把 Fighter CS10哈，我有看过它蓝色版在印度的这个 Toys 哈，可是呢一直没有在世界上的其他地方出现，所以我一直在等它出现，我再一起拍。结果等到现在等2个月了还是没有，所以我们就先拿出来拍了哈。那这个蓝色系列其实跟原本的这个黄色系列呢都完全一样，只是颜色跟名称的不同哈。比如说这个 Tiger 呢，它就改成叫 Big Cat 哈，老虎变大猫，然后 Cobra 呢就变成这个 Boa 好，眼镜蛇就变蟒蛇好，然后那个 Fan QS4 变成 Claw 变成野牛 QS4 好，然后还有一个叫 Matisse 哈，Wolf 变成 Matisse 的 LR1 好，那这一把呢原本叫毒刺 Stinger 哈，那新的发射器的名称叫 Stinger 好 ，L 改成 T 好，就一把一模一样哈。那因为我这个还在我的这个书房里面，所以我就拿出来比较一下，好，就一模一样，把这个黄色的盖子换成蓝色的盖子而已。好，没关系，那我们还是拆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好了。好，两把呢一模一样。好，那当然 Alpha Strike 的一个特色呢，就是它全部的这个几乎可以看不到这个螺丝钉的存在，都是用粘合的方式，或者是用卡榫的方式结合。这把也不厉害，好，这把也不厉害，好，很少呢。这个重装之后呢，把这个拉柄哈，也把它改成跟这个发射器本身颜色是一样的哈。所以它这把改了之后呢，原本是黑色扳机跟黑色拉柄，它改成全部是蓝色扳机跟蓝色拉柄哈，就是向来 Nerf 的这个风格哈，它改什么东西好像完全没有逻辑可以遵循，好。好，那我们打拿一块打看它的这个发射情形啊。我不晓得这支片子有没有办法撑满5分钟哈。好，我们还是虽然只有很简单的一把发射器，我们再测测它的初速哈。把这个测初速拿出来。好，我们打2发来试试看哈。来，第一发。47.9， 好，第二发46.8， 好，所以这个 Alpha Strike 跟其他的这个 Alpha Strike 这个初速呢有明显落差啊。一般我们 Alpha Strike 测出来大概是在70几啊，70出头。好，刚才我们测完呢，这一把这个简单的这个 Stinger SD1 哈，大概初速在50底下哈。果然是一把很适合小朋友玩的这个小发射器哦。好，这把我看买去除了收藏之外，大概就是小朋友玩。好，尤其是像那种 party， 他们一次去买那种10几把的这种组合装哈，这个简易套装是在 party 儿童在办生日宴会的时候一个很好的这个游戏的这个道具哈。好，那我们今天的这个简单的发射器的 Stinger SD1 就介绍到这里了。
那紧接着呢，我们下一把可能要介绍就是那把万众瞩目、很期待的那把星战曼德拉人那把长枪喽，它快寄到我的手里了，我们等着瞧。我们下次见，拜拜。